2秒一张图。嘿，大家好，我是石子鱼，简单方便，一键启用。本次更新主要将 LoRa 改为了本地调用，之前是直接选择爆脸的地址，会自动下载并加载。因为初始的模型库目录是我直接复制的，所以充斥着大量不明所以的 LoRa。直接输入地址呢，也怕有些人不太会用，而且好像没有人发现我在视频里放了一个被 C 站删掉的模型地址，所以将 LoRa 改为了本地调用。一件包拆分成了2部分，昨天就已经上传完毕了，这样方便更新本体。后续也在考虑要不要上传 GitHub。下载后先减压本体包，然后将模型包减压到根目录，进入 Models 目录，结构是这样就对了。目前 Flux 的 LoRa 是通用的，下载到这个目录就可以了。如图所示，可自行添加同名文件，用来保存图片和提示词信息。返回根目录，双击01启动，等待模型加载完成后，网页自动打开，保留了4个基础的 LoRa 模型。这里选择的是4部 LoRa， 也就是视频最开头显示的2秒一张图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的一键3连加关注，我是石子鱼，大家下期再见。